各位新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新北市气象。首先来看小叮咛，第一点呢，就是今天来讲的话，我们新北市的这个有锋面通过，所以说呢会转为一个有明显阵雨的天气状况。那么雨区来讲的话呢，短延时的强降雨会有的，也会有一些阵风雷击的情形，所以要特别的留意。那么在周三的时候呢，这个锋面会逐渐通过，降雨呢会缓和下来，高温会稍微的凉一点，但是呢，新北来讲还是有一些短暂阵雨的。来看一下卫星云图上面的说明，从图上可以看到，目前台湾上空来讲的话，云的部分开始慢慢的多起来了，这就是因为这个锋面正在通过的关系。那目前来讲的话呢，这个锋面会影响到这个全台湾。那新北来讲的话，今天来讲整天来讲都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短延时强降雨发生的状况，那也会有阵雨或雷雨的情形，请大家呢外出务必要携带雨具。那前往空旷地区或山区的话呢，要避免雷击或者是强阵风。来看一下未来的预报。未来来讲的话呢，锋面很快的礼拜2通过，到礼拜3的时候呢，剩下一点这个残留水汽的影响。礼拜3之后，我们新北市的降雨呢会明显的缓和下来，那么转为偏东北风的天气。到礼拜4的时候，很快的呢，凉空气逐渐的减弱，转为偏东风到偏南风。我们新北的天气呢，在礼拜4之后呢，也会恢复到一个比较稳定的状况了。来看一下详细的这个预报。在5月8号的时候呢，主要降雨来讲，其实基本上全区都有点降雨的机会。那留意的呢，就是说这个短延时的强降雨会比较明显一点，那也会有一些闪电打雷的迹象。那么在9号的时候呢，也都类似的状况，还是有点的这个残留水汽在，所以说呢，降雨呢还是会有的。那外出呢还是要记得携带雨具的。那么到了10号的时候呢，整个比较偏干的空气南下，那我们新北来讲呢，会恢复到一个比较偏向是多云到多云时晴，比较稳定的天气状况。来看一下未来几天的这个预报。礼拜2的时候降雨距有达到80，那高温呢降到大概26度，感觉起来会比较凉一点，低温21度。礼拜3的时候呢，降雨也会慢慢的趋缓下来，但是北边有点凉空气，高温降到24度左右，低温大概在21度，感觉起来会比较舒适一点。到了礼拜4、礼拜5之后这个水汽呢逐渐的减少，天气呢要慢慢的恢复稳定。高温来讲呢，礼拜4之后就恢复到28度左右，礼拜5礼拜6甚至可以来到31度，又是恢复到一个比较热的这个夏季型的天气状况。低温的方面来讲，21到23度，感觉起来呢也会相对是比较舒适一点的。好，那么来看一下这个今天的这个小叮咛。今天的小叮咛告诉大家是防台6事。那有哪6事呢？第一个呢就是要固定门窗招牌，第二个呢就是台风来的时候不要外出，再来就是说这个排水道的部分一定要把它清干净哦，然后才要有顺利的排水，不要说把这个水沟堵住了。到底第4点呢，就是要注意这个气象预报，知道什么时候风强雨大，那避免外出。再来就是呢，要储备这个防灾的用品，避免就是停电或者是淹水的状况。第6呢，就是要提早疏散避难，遵守这个政府的指示哦。有些比较危险的地方呢，也要遵守这个消防局的指示去做避难，这样的话呢，维护您的生命财产安全。好，以上就今天的天气预报。